好，那回溯疗法呢？假如说有人举个例子，什么叫回溯疗法？一个人得了鸟毛恐惧症，有没有听过恐惧症？怕黑、怕高、怕空旷、怕狭窄，很多无所不怕，欲要恐惧，何患无辞这样子，怕什么都有。有一种很奇怪的，叫做怕鸟毛，有听过吗？没有。看到鸟毛就花毛，好奇怪哦，所以都被戏弄。有那么严重吗？基本上一挥就昏过去了，这样子。你有病啊！这有什么好怕的？那印第安人用羽毛装饰，好，不要碰，好可怕哦。摸一下不行，看图案也不行。那找不到原因哦，用3D 疗法吃药控制没效，找心理医师、心理治疗、心理咨商也没效，用观想治疗、信念治疗也没效，通通没效。这时候怎么办？必谋佛啊，只要谦卑、谦卑再谦卑。可是我们什么都不懂，无知，请真知告诉我们真相是什么呢？跳出一幕了，是什么？看到一个士兵躺在沙漠，这是真的例子哦。看一下哪里的士兵？德国人隆美尔将军的手下，沙漠之虎，沙漠作战。哇，这个人呢一直流血，血流不止，没有力气了，瘫痪了。然后休克。这时候在战场上死了死，逃了逃，都没人了。这时候看到一群乌鹰飞下来了，你知道乌鹰吗？就那个老鹰，那个叫秃鹰，专门吃尸体的。哇，团团围绕，不止一只哦，夫情引伴，这叫做乌鹰的自助餐。英文怎么拼？自助餐，知道吗？塔贝对，它变成乌鹰的塔贝。哇，一只乌鹰飞下来，鸟毛，好大的鸟毛，团团围绕，好可怕，就动弹不得，逃不掉，然后就躺着，都是乌鹰，啄，哇，拿着肠子拉出来吃掉，好可怕哦，好可怕哦，就这样死掉了，那前辈子的遭遇。活活啄死。这时候在死亡前输入一个病毒软体，叫做鸟毛等于恐惧。这鸟毛恐慌症的由来，恐惧就是这样来的。这就是病因，这就是因。问上天，天的回答就跳出这个答案。这就是 true 真相。这要怎么处理呢？当时的角度是非常恐惧的。好，就是坐以待毙啊。可现在来看的话，这个不错这叫天葬你知道西藏有一种叫天葬，喂给乌鹰吃，来把它肢体的尸体这样。如果乌鹰不吃，表示这个人没有福报。供养这叫器官捐赠，最高明的布施是生土。我们中国不是要入土为安吗？可是西藏人认为喂给老鹰吃的是莫大的功德。莫大的福报，这样有福的人，所以有肢解尸体的人，所以他们解剖很厉害，这个内脏、西藏医学。原来并没有死啊，这叫awaken觉醒了，这只是一场戏而已。好，飞蚊症，幻化的。我的尸体给老鹰、给乌鹰吃，也是广结善缘，心就开了，病就好了。可以体会吗？这是一个觉醒而已。所以整个疗愈的关键就是在 awaken 觉醒。他觉醒的时候，那一刹那就得到疗效了。原来如此，恍然大悟。现在更没有蚊子，都是飞蚊症、幻化、幻象。后来恐慌症就好了。那请问，这真的有这一回事吗？真的有被乌鹰围攻活活啄死？会不会是想象的呢？会不会自己投射出来的呢？有没有可能？有可能，因为用一般的催眠方法就会变这样，因为它是想象，但是我们的方法就不会有想象，因为我们是停止想象的，我们的方法是不想象的，我们要真相，不要想象。所以我们用的不是一般的催眠方法，那催眠方法会暗示，暗示就是想象，到时候再分不清到底是想象还是真的，是 true 还是 reality， 会混淆不清。我们要 true， 不是 reality， 同意吗？好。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如果有兴趣去考证，这叫做什么？这么考古学家，
好老学究，就是，如果以疗效为主，达到目的的，被治疗好了，就达到那个本质自被疗愈的。至于说过去生是真的假的，那叫形式，那都无妨。那有没有可能是假的呢？有可能。假的话，借假修真，病好了比较重要。所以重心要放在哪里？不是这个固执真的假，是在有没有得到疗效，有没有改变，有没有upgrade，有没有 update， 才是我们要的。同意吗？好。那这个时候他就很好奇说，那真的有这个德国士兵这个人存在吗？因为二次大战离现在很近哈，他开始去查德国资料，查军官资料，一查进还真的看到那个人呢，叫做捷克，然后里面都一模一样，然后整个历史，反正是真的前世。所以西方怎么证明人有前世，就是靠科学考证证明的。好，东方都是神话啦，好，这是没办法考证，但是西方人他们是保持客观。他讲的前世真的假的，我们进组团调查，找到证据，就这样证明，这叫超心理学的领域和灵魂学。好，那这里面就有一个重点哈。那假如哈，说物质的真假是附加价值，就是像手指那个疗效才是主要价值，好，它孔方针治好的才是主要的价值。那这里面也很有趣，有人前世回溯跑出他是历史名人，例如说关公，我前辈子是关公，真还是假的啊？会不会脸上贴金呢？为什么跑出关公呢？因为他这一世主要的问题是没有信心，然后很软弱，所以目标写英勇。很勇敢，结果跳出他的关公，那有可能他不是关公转世哦，有几种可能哈、哦，这叫本质，我们要效果，就是主要的主题，这叫英勇，好，那怎么样得到英勇呢？他awaken 觉醒了，我不是关公，关公是很英勇的，会被杀头。那有可能是关公的转世去恢复他的英勇，也可能第二种是他不是关公，是关公他要学英勇，可是他过去真没有英勇的生命经验。关公 copy 他的前世让他做参考书，这叫印记，有听过吗？印记不是自己的前世，别人的前世，可因为成长的需要。所以呢，植入他的潜意识。好，所以呢，如果这关公转世，这是教科书；如果是关公给他的印记，叫做参考书。好，参考书。那在灵的世界里面呢，灵不是像肉体一个萝卜一个坑哈，灵是可以分身的，灵是可以合并，叫灵集团。所以他感觉的关公转世，有可能是关公的灵集团的一分子来转世。也是关公的本尊来转世，或者关公的分身来转世，也可能是用关公的印记来学英勇，或者用象征，这叫象征疗法，用关公的象征让他学会英勇，或者他想象他的关公变得很英勇，这叫观想治疗。但重点是要达到英勇，就达到我们的目的了。那至于说是关公的灵魂集团，还是关公的本身，还是他的分灵分身，还是用关公的印记，还是用象征，还是用观想，都没有关系。因为邓小平同志说的，不管黑猫、白猫、花猫，会抓老鼠猫就是好猫，就把你的心腹之患拿掉就好了。这就是攻击，这就是手指。而疗效就是太阳。好，这是为什么有人呢前世历史名人，而且还会闹双胞哦。比如说个案里面有人说他的关公有4个关公，那个来对比一下，有这种关公，只并不必要，因为只要达到目的就可以了。好，他的诉求。好，那我们谈到象征疗法，象征好，如果他是被乌鹰围攻活活啄死，如果是一个历史事件，就叫回溯治疗。如果根本没有那一回事，
自己想象出来一出戏，治好自己的病，这叫做想象观想治疗。如果自己没有想象，自己跑出来的，那就是象征治疗。象征跟想象不同的是，想象自己编造编故事，叫做编剧，自己编，有编独编，没编就自己编，这叫做创造，对不对？创造实相。但是象征是不需要编剧，不需要自己投射，是上天会给你一个自己出来，像塔罗牌一样，一抽就出来，它自己就跑出来，它比塔罗牌还要丰富，它千变万化，而且会对当事人会直接有效。它是无为法，不观想是有为的，但是这个方法是无为而治的，是我提问题，我谦卑再谦卑，我需要你治疗我，天来治疗我，疗效就治疗的方式就会出现，而且每个人都会不一样。好，这叫象征疗法。